蓝忘机摇头，魏无羡却分明见他虚弱的腿都在打颤，一时来了气。你这个人从小就是这样，什么事都硬扛。你当你现在还是修仙之人，有金刚不坏之身吗？不舒服了就说，不要老爱面子，听到了吗？蓝忘机道：我没事。魏无羡深觉此人没救，只得没好气的嘀咕：就不该答应带你出来，要真损了元神怎么办？蓝忘机垂下眼帘，像是做错了事似的，不说话了。魏无羡看蓝忘机这样，更是理直气壮了，也不管蓝忘机乐不乐意，一把挽住他手臂，搀扶着他走。没多久就到了襄阳城外的扁山，此山因山脊扁狭而得名，虽不宽阔，却高耸陡峭，且树木繁茂，恰是素来喜高爱在林中穿梭的山魈常出没之地。魏无羡并未告诉蓝忘机此行的目的，有关致敬的细枝末节，蓝忘机知道的越少越好。好在蓝忘机也不多问，只由他扶着走，沿着上山小道步入一片郁郁葱葱的桐树林。魏无羡推测此处应有山魈出没，便拉着蓝忘机止步，埋伏在灌木丛中，掏出几张符箓严阵以待。通常情况下，人眼是看不见鬼魂的，普通飞禽走兽也看不见，可这山魈是精怪，眼睛通灵，也正因此才能用来治通灵镜。魏无羡听见对面树林里有动静，连忙示意蓝忘机在灌木丛里埋得更深了。可出来的不是山魈，却是几个12、13岁模样的孩童。看他们身背弓箭，穿着精致，腰间佩剑溢着灵气，怕是一群修仙家族的小公子。今天来这扁山，许是结伴来打山怪的。没想到，魏无羡做鬼后第一次夜猎，就得跟一群小屁孩抢猎物了。这时他听见其中一个白衣小孩大叫：不公平！明明是我射到的，凭什么算你的？另一小孩着一身赤红，衣服面料熠熠生辉，在一群穿着不凡的小公子里仍出类拔萃。他站在一群孩子身前，头仰得老高：你射到的可是我先赶到的，当然算我的。你怎么能这样？你无视规则。无视规则怎么了？规则是我家定的，有本事叫你爹娘来骂我呀！哦，我忘了，你没爹没娘，还寄人篱下。怎么了？要你医治你还不乐意了？魏无羡完全顾不上自己还在埋伏，大骂出声：现在小孩怎么回事？这么小就会仗势欺人，长大了还得了？修真界一片乌烟瘴气，都是那帮所谓仙门望族从小惯孩子惯的。蓝忘机见他激动，怕引来山怪，示意他小声。白衣小孩把弓抛到一边，一屁股坐在地上，放声大哭起来。红衣小孩道：哭什么哭？你要是真有能耐，会在乎被人要一只去？白衣小孩哭得更大声了，哭声震彻山林，把包括红衣小孩在内的一众少年都怔住了。罢了，不跟他计较了。红衣小孩中是被这哭声闹得头疼，摆了摆手，转过身招呼同伴：一只山猫而已，就留给他吧，我们去打大的。谁打到山魈，谁才最威风呢？说着几个人勾肩搭背走了。这时魏无羡掸了掸灰起身：不行，我得去教训教训这帮小兔崽子。蓝忘机道：你要做什么？我闹鬼吓他们去，他们这年纪打个山怪还马马虎虎，真遇上鬼还不是得吓个屁滚尿流。等着阿兰站，我去就回。说着魏无羡追上他们身影。没过一会儿，魏无羡大笑着回到草丛里：哈哈哈哈！南战，你是没看到那群小屁孩被我吓得剑都不敢要了，一个个哭着闹着要找娘，让他们欺负人家老实，还骂人家没爹没娘，骂什么不好，偏挑最毒辣的骂，活该。蓝忘机道：也别太过分，都是孩童，给个教训便可。哎呀，我有分寸的。魏无羡挥挥手：就要让他们知道自己几斤几两，以后要学的还多着呢，别想仗着家底后横着走。魏无羡又看了眼对面树林里仍瘫坐在地上抽泣的白衣小孩，只是可怜这孩子从小没爹没娘，总被同龄人欺负，今日我碰见，尚能帮他教训一回，以后再吃亏，恐怕又只能一个劲抹眼泪了。要是我还活着，一定上去好好教他如何打架，以后谁要再敢取笑他没爹没娘，就打得谁满地找牙。可我现在是鬼了，都不知道怎么能帮他一把。蓝忘机沉默了一阵，
才开口道：“山魈。”魏无羡侧过脸：“什么？谁打到山魈，谁才最威风。”魏无羡一听，恍然大悟：“对啊，我们可以帮他打山魈。他若是把山魈捉回去，以后谁不得对他刮目相看？”又叹了口气：“只是这孩子射术也确实不精，要指望他自己打到山魈，估计是不可能了。倒不如我施个咒，把山魈暂时定住，这样他总能射准了吧？可光靠我一人行动不行啊，得一个人引，一个人贴符才好。”这时蓝忘机开口：“我来引。”魏无羡睁大眼：“你这山魈行动很快的，你徒不能赶得上。”蓝忘机快速瞥了他一眼：“我可以飘。”这几个字从蓝忘机嘴里说出来实在滑稽，魏无羡使尽毕生功力才强忍着没笑出声。他知道蓝忘机脸皮薄，能主动提议做这种事，已是豁出了全部颜面。他若是再笑他，蓝忘机估计得羞得不干了。魏无羡好不容易正色道：“那好，你去引山魈，把他往树桩上引，撞得他头冒金星，我正好去贴符。”好。两人在灌木丛里埋伏了没一会儿，便等到一只山魈出没。蓝忘机即刻冲出灌木丛，双脚腾空，伸直双臂，如魏无羡教的那般飘了起来。魏无羡在后面看着，趁蓝忘机此时瞧不见他，抓紧时间笑了个够。待到终于笑尽兴了，也冲出灌木丛，往山魈的方向追去，双指夹住一张定身符，两人3下5除2，便将一只山魈擒倒在地。这时魏无羡回到白衣小孩待的那片树林，在树丛中制造声响，一路将他引到山魈跟前。白衣小孩瞧见面前这一动不动的山魈，眼睛都看呆了，愣了好一会儿，才拔出身后的箭，直直射中其心脏。魏无羡趁着这时夺走山魈一颗眼珠。白衣小孩用网带将到手的山魈套住，又看了看自己的手，仿佛是不敢相信眼前这双手方才竟射中了山魈。两人下山后，魏无羡仍余兴未了，大笑着跟蓝忘机讲自己是如何吓唬那几个小兔崽子的。蓝忘机只默默听着，不搭他话，却也由着他眉飞色舞。魏无羡话匣子一打开就关不上：“我小时候也没爹没娘，江叔叔把我捡回去前，我就在街上流浪，别的小孩也老是欺负我，就爱骂我没爹没娘。没爹没娘怎么了？又不是小孩的错，抓着这个骂人最可耻。”蓝忘机难得应和他：“这时魏无羡突然又想到了什么，脸色一下暗淡了，也不知道，便说不下去了。也不知道师姐和金子轩那孩子，过几年会不会也让人抓住没爹没娘的小辫子，欺负的还不了手。小孩是没错的，可总有人犯了错。若他还活着，必然要把金陵那孩子捧在手心上疼。管他那孔雀爹怎么想呢？大舅带着他玩最好玩的，吃最好吃的，把一身本领都教给他，谁要敢欺负他，他要那人后悔8辈子。可现在，不仅他疼不了金陵了，连那孩子爹娘也给他夺走了。若是金陵以后落人画饼，让人如今日那白衣小孩般欺负，魏无羡觉得只死一回真是便宜自己了，应该每天被百鬼是咬一次才好。魏无羡想得出神，方才还滔滔不绝，现在却一句话都说不出了，只埋着头一声不吭往前走。突然听见身后有人唤自己：“魏婴。”这才发现原本在自己身边的蓝忘机已落到后面。魏无羡停下脚步，拍了拍昏沉沉的脑袋，满怀歉意道：“对不起啊，我一出神就容易走快，老是照顾不到别人步子，老毛病了，你别介意。”蓝忘机却像没听见他的话，3两步走到他面前：“他会没事的。”魏无羡愣住了，还没来得及作答，却见蓝忘机又走近了些，看着他的眼睛：“金江二族会好好护他长大。”魏无羡百感交集，一时竟哽得说不出话了。蓝忘机也未再多言，侧过身去，二人便如无事发生般继续并肩前行。可魏无羡却始终偷偷用眼睛余光瞟身旁的蓝忘机，看到他一本正经的侧颜，冷不防又想起刚才捉山魈时，他也是如此板着张脸，动作却与面容上的肃然大相径庭。魏无羡想着想着，便忍不住笑了。寻到了山魈眼珠，下一步便是要寻赭铜。赭铜乃名贵金属，魏无羡那时栉风斜盘，奔波了数地，
最终才在襄阳谢氏寻得。如今时间紧迫，魏无羡无暇多想，也怕做无用功，便直奔谢氏仙府而去。这几天蓝忘机从未过问致敬之事，这倒挺好。魏无羡自一开始就没打算把蓝忘机掺和进来。魏无羡要用邪术是他魏无羡的事，蓝忘机若是一无所知，还能得个光明磊落。